李连杰是人尽皆知的功夫皇帝，长相阳光英俊，功夫过硬。即使是现在淡出了，作品不多，在娱乐圈依然属于一线明星。除了事业，这位功夫硬汉的生活却几乎被女人包围了。众所周知，李连杰有过两任妻子，前妻是同门的师姐黄秋燕，现任妻子是香港著名女星励志。说起黄秋燕，大家应该觉得这是一个很陌生的名字，但是这个女人并不一般。说起李连杰这一生潇潇洒洒，但是心中却始终对这个女人有着放不下的深切情感。黄秋燕和李连杰一样，也是一位动作演员，却比他大两岁，曾经和李连杰拍摄过《少林小子》《南北少林》等多部影片。1987年，两人在连婚礼都没有办的情况下结婚了。婚后，黄秋燕为李连杰生下了两个女儿，李斯和李檀蜜。可是就在二女儿刚出生不久，李连杰就以一句“以前不懂爱，看到励志才知道什么是爱”，可以为对方去死，彻底伤透了黄秋燕的心。黄秋燕被逼无奈同意了他的离婚协议，两个女儿判给了黄秋燕。但因为黄秋燕一时找不到合适的工作，李连杰在争夺黄秋燕同意的情况下，将两个女儿送回北京，由母亲张凤兰帮忙照看。如今一晃十几年，前妻黄秋燕生的女儿都已经二十几岁了。大女儿李斯长得像父母，比较大方，和妹妹一起被爸爸送到了美国某知名大学深造，加入了美国国籍。小女儿李檀蜜则更漂亮些。李连杰和现在妻子励志两人于1989年因龙在天涯而结识并相爱。1999年，两人在美国洛杉矶结婚。励志有着魔鬼的身材和天使的容貌，因获得亚洲小姐的称号而出道香港娱乐圈，曾是名噪一时的大美人。在嫁给李连杰后，励志选择退出娱乐圈，在家相夫教子。他生的两个女儿 John 以及 Jetta 都吸取了她美貌的基因，不仅长得很漂亮，气质也很好。9岁前在刘德华的演唱会上，年仅7岁的小 John 就受邀担任嘉宾，为刘德华伴舞。在李连杰和成龙合作的《功夫之王》首映礼上，当时8岁的 John 穿着一身绿纱裙，牵手成龙以及父亲李连杰走在星光闪烁的红毯上，十分有型范。据说 John 虽然年纪小，但和向太陈岚是忘年交，两人还曾经相约一起逛街，向太还认她为干闺女。去年7月份，16岁的 John 在一个慈善活动的台上做公益演讲，看起来大方知性，气质很清新。而14岁的 Jetta 气质清秀，今年的父亲节，她为爸爸准备了一份特殊的父亲节礼物，希望在父亲节这一天，所有的听障宝宝能一起说出爸爸我爱你永远。总结起这两段感情，李连杰表示，前者失败在于对爱情的不成熟，在遇到励志后，我才发觉对他的爱是可以付出我一切名利地位甚至生命，有一种豁出去的感觉。但对于前一段感情，我还是没有那种感觉，那时还不明白到底什么是爱。黄秋燕也曾经被问到关于前夫李连杰的事情，没有所谓的抱怨，黄秋燕拥有的是一种淡然的态度，过去的早已过去。她表示会祝福李连杰与励志，现在的李连杰满头的白发，非常显老，也许是早年的武打事业损害了他的身体，现在遭受着病痛折磨。其实他为灾区捐了很多钱，虽然为了事业放弃了中国国籍，却也为中国人争了光，所以大家可以多看到他好的一面，毕竟年纪大了，过去的就让他过去吧，大家以为呢？